咳嗽有黑痰是早期肺癌。如闻医生特邀专家姜建涛，西安交通大学第二附属医院胸外科主任医师。说的咳嗽的黑痰，从医生的理解，可能就说是痰中有血，因为鲜血它是一种鲜艳的红色，但是如果一些陈旧性的出血，它可能会包括时间呀，包括和别的这个相互的作用，它就会变成一个黑的颜色。所以痰中有出现黑痰，也要高度怀疑，要高度警惕，及时到医院就诊。当然，黑痰到底是不是痰中带血丝，在医院以后，它会有一些相应的一些检查，包括痰里面的做的一些，包括细菌呀，包括痰里面找肿瘤细胞呀，它会有一些相应的检查。当然，黑痰也会有别的原因。当然，你要去见医生，医生可能不光是给你去做痰的检查，他可能还会建议你去做一些胸部 CT， 就是从角度不同的来考虑，或者是来排除到底有没有肺的肿瘤。所以，如果出现黑痰，建议及时到医院看医生。